我这一掌，不给你，这是老爷爷先给我的。那我用我的鲤鱼灯跟你换，你看我的鲤鱼灯多好看啊！我不要你的鲤鱼灯，你给我，给我。要不哥哥你拿我的花灯吧？我不要，你的花灯不好看。阿福啊，这条鲤鱼啊不是一般的鲤鱼，它会跳龙门呐！啊，真的吗？啊，那你还换吗？不换不换，皮皮我就用这盏花灯去逛灯会了。啊，灯会自明，元宵节真是太棒了！哈哈哈哈，这元宵佳节呀、啊，在西汉的时候就有了。汉元帝下令将正月十五命名为元宵节，我们大明朝从初八就开始点灯，一直到正月十七夜里落灯，整整十天，夜如白昼，壮观得很呐、啊！哇！孩子们，知道元宵节为什么要点彩灯吗？这呀，还有一个故事。我要听，老爷爷，快讲讲。好，好，我来讲讲。传说在很久很久以前，地面上有许多凶禽猛兽，它们肆意伤害人和牲畜。人们为了自保，纷纷组织起来去打野兽。往这边走。抓住那只熊，用长矛，用长矛！哈哈，我设的陷阱逮到他了。话说天上有一只玉帝饲养的神鸟，它天生闲不住，这日趁众神不注意，悄悄下界游玩。天庭真是太无聊了，我一定要借这个机会好好的玩玩。哇，那里好像很热闹啊！嗨，凡间的朋友们，我来了。看呐，一只大怪鸟，它的眼神好像有杀气。啊，它来了，它来了！快放箭，快放箭！朕最近忙于处理天庭内的琐事，不曾有功夫来看你。我的鸟最近可好啊？啊！谁偷了我的神鸟？我的神鸟呢？当玉帝得知神鸟被不知情的猎人射死后，他震怒了。岂有此理，这些人真是无法无天了。传令下去，正月十五火烧凡间，人畜家产通通不留。是。父皇，父皇，看我的新刺绣。玉帝正在气头上，我劝仙子还是不要进去好啊。玉帝的小女儿得知此事后，心里又惊又怕。正月十五，火烧凡间。正月十五，火烧凡间。心地善良的仙女不忍心百姓受难，就冒着生命危险偷偷下界，将消息告诉了人们。乖乖乖乖哦，不哭不哭，乖不哭啊！你们误杀了玉帝最珍爱的小鸟，再几天就是正月十五了，玉帝下令要火烧凡间。大家快找个地方躲起来吧。
怎么办呢？我们快跑吧，骑马坐船逃得越远越好。不逃，房子是祖传的，老祖宗给的基业都在这儿啊。哎呀，命都快没了，还惦记这些生不带来死不带去的。逃能逃哪里？仙女不是说了吗，火烧凡间呢。要不去山上的洞里避一避吧，到时地上都是火，即便是跑进了山洞也难保证不被烟熏死啊。哎呀怎么办呀？这可怎么办呢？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呀。老爷子，您可有办法？老人想出了一个办法，在正月十四、十五、十六这三天，家家户户在家里张灯结彩，点响爆竹，燃放烟花。到了正月十五那天，天兵天将奉命准备执行，却意外地发现人间一片红光。我们还没行动，地上就烧起来了，可能天干物燥起了山火。闪开，我来看看。从正月十四，人间就开始起火了，连续了这些个夜晚。就这样，人们用智慧保住了自己的生命和财产。为了纪念这次成功，从此每到正月十五，家家户户都悬挂彩灯，燃放烟花，元宵节点彩灯的习俗由此而来。皮皮，你还想跟我换花灯吗？你打什么鬼主意？我觉得你那个鲤鱼跳龙门更好看，更有寓意。哼，刚才让你跟我换，你不换，现在觉得我的好了，不跟你换。不换就不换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你们两个不要吵了好不好？成熟一点嘛。孩子们，带上你们的花灯，我们去逛灯会喽！拿好自己的花灯啊！有花灯，有灯会。哇，漂亮！你是长河，不愿回家，你是长河。